台南永康有家长指控一间幼稚园的教保员会甲囡仔扒头壳，饲囡仔食物件，佮用硬钱的，钱甲囡仔拢吐出来。家长煞袂使看监视器的画面。教育局解释讲，是因为画面有翕到别个囡仔，才会有这款限制。这个家长讲话讲到后甜，看到这个囡仔的遭遇是感觉真唔甘。台南有3个家长18透过民代召开记者会，指控永康一间幼稚园的教保人员，那像有不当管教的情形。小朋友他本来吃的就比较慢，塞了吐又塞，塞着满满的食物，边走边哭，走到旁边没有人的地方，一个人默默的在那里哭。我女儿坐在床上，老师走过来，二话不说，从她后脑勺给扒了，接着用类似过肩摔的方式再把她摔到床上。家长表示，幼稚园的一个教保员，唔但用被仔甲囡仔的头壳砍掉咧，还佫甲囡仔扒头壳、掠起来吃，甚至甲食的物件硬钱落因的嘴里。目前拢总有7个囡仔受害。囡仔登去厝里反映了后，家长要求要看监视器。不过，煞叫幼稚园指记讲，监视无信入学校，因无奈才会向民代申请。甲我讲家长就是袂使看，爱去幼儿园看，他们都退学了呢。你为什么要让他在2度的受伤害啊？民代是去甲转医转倒，因为教育局捌无互家长看监视器，嘛不准因复制甲转翕。教育局解释讲，因为有涉及第三方囡仔等等的因素，才会依法限制提供甲转翕。不过，人本基金会认为讲这无啥合理。第一个是辨识自己的孩子，然后再来他是最在乎孩子利益的人，就是为孩子的利益去主张。今天不让家长去调阅这个资料，教育局是担心是违法事件调查造成困难或妨害，还是他本身其实是在妨害违法事件的调查？初步检视画面确实有发生不当管教情事，目前该名教保服务人员已经离职，后续仍会持续收集证据及访谈相关人员，并将调查报告提交认定委员会，依照情节论处。教育局表示，初5接到通报了后，就展开调查。这个涉案的教保员已经离职，后续会追究幼稚园通报感受疏失的问题。若是有，无排除照教保服务人员条例罚减少或者是停招的处分。针对这点，幼稚园甲家长会师咧，嘛讲会全力配合相关单位的检核甲督导。记者综合报道。